台来袭，其实我们在街头看到很多大型的玻璃呢，都贴了很多的胶布，要防止这个皲裂的情况。不过在高雄捷运的美丽岛站，这里的玻璃呢，说是强化玻璃，根本不怕强台，怎么会在今天上午就出现了皲裂的情况？那么呢，我们看到现在警方不排除其实是有人趁着台风夜故意搞破坏，已经展开调查。 清洁人员一早发现捷运出口落地窗出现皲裂，紧急通报。2公尺高的玻璃整片都是雪花，不仔细看还以为是装置艺术。整个受迎风面12个大落地窗，其他这些玻璃呢，通通都没有事情。会不会是台风造成的？恐怕还需要再进一步来厘清。捷运公司的出入口，不论是较大型的或是一般的这种出入口，虽然我们使用的这个玻璃材质的还是非常多，但是都已经在结构上面有考虑到地震跟风力，所以这个还不至于是因为台风所造成这样的一个破损。高捷解释，美丽岛站9号出口的落地窗，因为造景需要，全部采玻璃设计。这些强化玻璃都经过风力检测，但是玻璃裂痕出现在台风夜，不排除有人恶意破坏。跟警察局来备案，那么现在呢，就交由警察单位呢调阅相关的这个录影带的画面来做一些研判。 捷运玻璃遭人破坏，算是开通营运以来头一遭。一片玻璃要价数万元，高捷公司已经报警处理，不让有心人破坏捷运，伤害无辜民众。中联新闻梁家文、张玉兴高雄报道。好，我们。